Hello， 大家好，我是君安。今天我们要讲一些 Form 5的东西啦。可能我们讲to be exact 就是 Form 5的那个 electromagnetism song。And then 更 detail 一点呢，我们讲到的东西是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s。OK， so 到底什么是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s？ 这个时候我就问你一个问题啦。I think 大家都听过什么叫做 motor， 对不对 ？motor 就是 anything 啦，你 supply 电，你 supply current， 它就会转的。OK， 那 example 有什么？你的风扇啊，你的 aircon 啊。或者是我们讲来even 我们讲你玩具车，你放电进去那个轮会转，为什么？因为它里面呢有一个小小个的 motor。 所以这个时候你想看哦， motor 的话呢是我 supply 电它会转嘛，对不对？所以你想看你把这个 logic 倒转它会怎样。 OK， 我 supply 电它会转，所以如果我们转过来讲，就是我转它，简单来讲我就会有电了。那你看哦， supply 电它会转， supply 电它会转，所以转过来的话就是我去动它，我 apply force， 我制造这个 force， 简单来讲你就会有你要的 current 啦。 Exactly， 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s。 Alright， now so 你看哦，这边有它的 definition。 所谓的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s 简单来讲就是 production of induced EMF and induced current due to cutting of magnetic flux。 Now 你会看到一些书它会跟你写什么 change of magnetic flux 啊，一样概念的，cutting 跟 change 是一样的重点。 and 可能你第二个问题就问，哎，什么是 magnetic flux？ Now magnetic flux 呢，简单来讲啊，就是 magnetic field lines， 一样东西来的，就是 magnet 会制造的 field lines。 OK， 那这边一个简单的概念给你看，这边这个是我们的 diagram 啦。 as 你看到这边你有两个 magnet， north pole 跟 south pole， and of course 大家都懂的啦，你的 magnetic field line 呢最基本要懂的就是它的 field lines 啊，一定是 north to south 的，就是这边你想看你有一大堆这种 magnetic field line， magnetic field line， magnetic field line， magnetic field lineOK， 然后你把一个 conductor， 其实不一定要 coil 啦， wire 线啊，什么鬼都可以啦，重点就是它要是 conductor。 So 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有转嘛，对不对？因为我们讲过generator 就是把 motor 倒转，我 supply force， 我转它，我要制造电，所以这个 rotation 是你自己造成的。 Exactly， 所以你看到 as 我转呢，你想看会怎样，那你的 coil 它就会在这些 magnetic field line 之间这样子转。所以你想看啦，那种 field line 就好像一条一条你的线这样子，你拿一个东西去转它，as 它在中间这样子转转转转转，什么事情发生，它就会切到这些 field lines， 它就会有我们所谓的 cutting of magnetic field lines， cutting of magnetic flux， 然后它会制造我们所谓的 induced EMF， 还有 induced current。 Now induced 的意思就是你自己制造的啦， like you know self produced， 我们叫做 induced。 OK， now induced EMF 简单来讲就是 voltage， 就是你所谓的potential difference 啦。那这个东西很重要啊，很多人其实他误会这个 I mean 不是误会，就是你考试写了，你写少一个 point 的，你要 always 记得 whenever 你 cutting of few lines 的时候，就是你切这些 magnetic few lines 的时候 right， 你的 rules number one 是什么？你要记得你先制造的是我们所谓的 induced EMF。 OK， 你要 always 记得你要有 current right， 你一定要先有 voltage， voltage 是那个负责推 current 的人。那虽然你说我等会我可不可以讲 cutting of magnetic flux produces induced current，当然可以，可是 the point is， 你这样子就少一个重点哦。真正来讲呢，你是制造了 voltage 才制造 current 的，所以你看我们这边会写什么productions of induced EMF， 然后这个 induced EMF 呢，它就会制造，它不是制造了，它会令到你的 induced current 在你的 wire 里面 flow。 简单来讲啦，就是你转 cut 到 few lines 有 voltage 有 induced EMF， and then right你的 current 就会在里面走了，它就会从这里 flow， 它出来这边去你的 galvanometer， and then 转一圈这样子回来。galvanometer 简单来讲就是它跟 ammeter 一样的概念呢。 ammeter 是量 value of current 的， galvanometer 是量方向的，就是你要知道你的 current 怎样 flow， 因为其实啦，你转的方向其实就决定了你的 current 的方向。我可以转 clockwise， 我其实也可以转 anticlockwise 的，我可以这样子转，我也可以这样子转。所以如果你转的方向不一样的话，你就会注意到你的 galvanometer right， 它摆动的方向不一样了。就是简单来讲，它可以摆左边，它也可以摆右边， depending on 你怎样转它。 and 怎样知道那个 rotation 呢， I mean sorry， 你怎样知道那个 current 的方向呢，这个我们就要用你的 right hand Fleming rules 了。那个之后我们可能再多一个 video 我们再 detail 解释，因为其实今天我主要跟你介绍的是怎样去制造更多的电， and then 怎样去制造电。所以第一个你要懂的咯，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s 就是你 cut few lines and then 你制造电。那其实我明白一个东西是大家呢就会很难去想象，因为你没有看过 magnetic field lines 嘛，你也看不到嘛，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问，哎，到底啊
怎么会这样子呢？是不是真的会 you know, 我们就在那边隔空气不了吗？你对这个空气，你在那个 magnet 之间甩甩甩甩甩，真的会有电？那我们给你看一个简单的 experiment。来，那这个东西呢，我有一个简单的 experiment set up 给你们看呢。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其实你看写在 A 是 ammeter 的，可这个 ammeter 呢，同一时间你可以注意到哦，它有 negative 的方向 ，and then 也有 positive 方向，所以它的零哦不是在这边开始的，还在这边开始。所、so, 以我可以令它摆这边，我也可以令它摆这边，所以它可以充当一个 governometer 的一个角色案子啦。它可以跟我讲我 current 的方向。And then 你可以看到这边呢，就是一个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个generator 的状态啦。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两边，这两个就是我们的 magnet 来的咯。OK， 左边右边两个 magnet。And then 重点啊，其实 generator 呢从来都不是一个 coil 的，它不是一个 wire 线的。你可以看到来，它简单来讲是这样子的。Alright， 它有很多个块，因为越多块的话呢，你的 cutting 就越多，你制造的电才会更加明显。哦，可能就要讲啊，你才可以制造那个电是足以被看到的。如果你一个 wire 线的话，它很少很少，少到来基本上你不会 show 的。OK， 所以你看哦，这边呢它是这样子的啦。And then 我们做东西很简单，就是我转这个东西，我这样子转它。OK， 我 either 转 clockwise， 我们 either 转 clockwise 这样子转，再不然转 anti clockwise 也可以。Alright， 然后你现在注意看啊 ，as 我转呢，这个 governometer 到底会怎样？来，一开始啊，它是零这边的，我们看，一开始它在零这边的，所以我们现在转anti-clockwise 的方向，就是我们这样子转，转这个方向，然后你注意看它会怎样啊 ？as 我们转的时候呢，你就会注意到你的，你看到吗？再来一次啊，那个 pointer 会 deflect， 那个 pointer 你看到吗 ？That means 你看，基本上你只需要拿 wire 在 magnet 之间转动，它就会有 cutting， 它就会制造我们所谓的 induced current 啦。那如果我们转 anti clockwise 的话，你可以看到你的那个 ammeter 是 deflect 这个方向的。所以我们换个方向，现在我们转 clockwise， 就是我们转这一边。刚才是转这样子吗？所以我们现在转过去喽。那你只要换方向，你就会注意到你的 governometer 或者我们讲的 ammeter deflect 去另外一边啦。我们转这边，它就去右边，转 anti-clockwise 它去右边，转 clockwise 它去另外一边。那至于这个怎样 current 怎样 flow 的那个，我们就要看 Fleming right hand rules 啦，那个之后我们再讲。OK， 把主要来讲呢，这个就是一个简单的 setup， 可以看到。Alright， 你可以看到我们所谓的cutting of flux 就会制造 induced current。OK， 那下一个，然后呢，这个时候大家就会问一个问题，那现在你知道吗？我们讲 cutting of few lines， 它就会制造所谓的电哦 ，right？ Cutting of few lines 会 produce 我们讲的 induced current， induced EMF。就这个时候多一个问题啦，那我到底要怎样可以令到有更多的电？我要怎样可以制造更多的 induced current 出来？那些我讲我有灯泡，我希望那灯泡更加亮；我有风扇，我希望那风扇我 supply 什么东西都好啦，我希望更多电。那其实很简单的嘛，你想看那个 logic 就可以了。怎样制造电 ？Cutting of few lines， 你切 few lines， 你制造 induced current。人很简单的吗？你切 few lines， 你制造 induced current。所以如果我要这个 induced current 变多怎么办？你想看回去咯。对了 ，cutting of magnetic flux will produce induced current。So if I want more current， 我们要怎么办 ？More current， simple as it， more cutting。啊，简单来讲，这个就是 under 你的 Faraday's law 啦。来，给你看一个东西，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 Faraday's law。Now, according to 你的 Faraday's law 呢，他就跟你讲一个东西吧的，就是 magnitude of induced EMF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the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lux。Now, 如果你不习惯这个 change 的话啦，简单来讲呢，就是我们所谓的 cutting 咯。对啦 ，Now magnitude 简单来讲就是 value 啦，好像你用你的 5kg， 你那个5就是 magnitude， 就是号嘛。And of course 简单的，你要切更多电，你要有更多的 cutting， 你要怎么办呢？简单，它是 directly proportional 的吗？如果我要制造更多的电的话，我就 cut 越多的 few lines 就可以了啦。那你的 ultimate goal 就是要 cut 更多 few lines， 你要怎样做他不在乎的。What you gonna do, whatever， 你自己喜欢。重点在于什么？那通常啊，我们有三大做法。你做什么都好，你会发现那个 final answer， 你的 ultimate answer 就是我要 cut 更多的 few lines。那第一个 of course， 我们可以怎样？你可以增加你的 speed 哦 ，OK， 增加你的 speed of motions。或者我们讲 to be more precise 啦，我们讲 increase 你的 speed of relative motions， 你转更快，你是不是会更多 cutting？ 所以自然就会有更多电啦。那第二个重点，我们可以做什么？你也可以增加你的 number of coil， 就是我刚才讲的啦。其实我们不会用一个 wire 先的，因为一个 wire 的话，它太少 cutting 了，你那个电少到啊，
你根本就不会 show 任何的 value on 你的 ammeter。对了，所以越多的 coil 越多 cutting。And then 第三就是我们可以增加你的 strength of magnet。OK, of course 这里来讲啦，比较accurate 的话呢，就是strength of 你的 permanent magnet， 就是两个之间的 permanent magnet。那如果你有注意到刚才我给你看那个 motor 的话 ，sorry， 你刚才那个 generator 的话，我的 magnet 的旁边 right， 我其实有加更多 magnet 上去的，因为我要更明显的那个 deflections， 所以我会让你看到它更多 deflection。你可以看到它很明显摆动去左边，很明显摆动去右边的，那个是因为你增加了你的 magnet。但你看哦 ，ultimately 啦，这三个东西它们都回去这边的，就是我要更多的 cutting， 跑越快 cut 越多 ，OK， 快越多 cut 越多。And then strength of magnet 增加，它基本上也会 cut 越多。All right， 来给大家看一个小小的实验啦。我们又回到这个啦。那刚才你看哦，我所谓的增加 magnetic field strength 啊，你会发现 right， 除了这两个 magnet 之外，我其实在两边呢，我也加更多的 magnet 下去的。所以你看哦，我只要把这些 magnet 拔掉 ，OK， 我们只剩下一个原本的 magnet 啊 ，original 这两个吧啦。所以现在你注意看 right， 我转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几乎是没有任何 bending 的，这个东西它会动一点点吧啦。所以你注意看啊，要是我们转它，我们转 anticlockwise 先啊，转，你看它一点点摆动吧吗？那比刚才的摆动那个幅度是不是小很多？然后对了，你看这边，它也是摆动一点点罢了。然后现在我们增加一块 magnet， all right， 我们左边增加一点，右边也增加一个， OK， 两边增加了。这个时候我们再转它，anticlockwise， 摆动就变多了，对不对？ clockwise 摆动也变多了，你会发现那个增加很明显的。所以我们现在要来直接加一个三个下去给它，加一个够够力了。然后现在三个左右两边都有。所以 what happens 是，如果你看哦，我们现在转的话，你可以很明显看到那个 deflection 是多大很多了。这边也是一样，它会大很多很多。为什么？因为越多 magnet 代表它们之间会有更多 field lines， 这个东西之间呢会有更多的 magnetic field lines。所以 as 你这样子转呢、啊，那个 coil 就会 cut 更多的 field lines， and then 它会制造更多的电。那这个主要来讲啊，它比较 restrict 的是我不可以改变那个 coil 的数量哦，因为我怎样转它都是这样子跑的。对了，所以这个的话呢，我只能够这样子转哦。所以 coil 我不能够 show 你了，反正我可以 show 你 magnet 增加会怎样， and then 速度增加了也会改变的。那你看我们转一点点，慢慢转它，你就看到那个 deflection 好像比较少，有没有？稍微摆动一点点吧，那个针。可是如果转更快，转很快，它的 bending 就会很多，注意到啊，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 Faraday's law 了。那加多一个东西看呐、啊，所以我刚才跟你讲过嘛，其实啊 ，generator 跟 motor 的概念呢，它们很像的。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你看哦，我把这个东西拔掉，这个时候我问你，这块东西到底是什么？其实你回答不到我的，为什么？因为它可以是一个 generator， 它也可以是一个 motor 啊。为什么？也是一样吗？我有 magnet， 然后我有 coil，OK，、okay? 我有 magnet， 我有 coil。所以你看，如果我转它，我转这边呢，我会制造电，它就是一个 generator 咯。所以你想看，现在我们换一个 logic 啊，就我刚才讲的嘛，我们原本有 current， 我 supply current 它会转，等我们现在倒转，我 supply force， 我 supply 我 rotation 它，我 rotate 它，它就会有电。所以你想看，现在如果我们 supply 电，它会怎样？这个东西呢，就会变成一个 motor 啦。所以你看 ，set up 是基本上一模一样的东西 ，whether 你要它是 magnet。还是你要它是 generator， 是看你做什么不了。你转它制造电，这个时候你想看，如果我 supply 电，它自然就会转了。来，我们 try 看。首先呢，我们 start from 一个 battery， 然后慢慢增加了。我们放一个 battery 先。这个时候来，我们拉靠近一点，给你看那个 motor 会怎样转啊。那我们看一个 battery 先，到底会怎样？这样子比较明显。你可以看到这个。All right， 注意看，我们放一个 battery， 它就会转。你会注意到那个转动其实还好，这样子有没有？然后我们放两个 battery， 你就会注意到那个转动更加恐怖了。来，我们这个时候来放三个 battery， 三个 battery 我要放下来了，因为我拿着它会掉出来啊。这样子，我们看三个 battery， 三粒全部放进去，对了，它就转到飞出来这样子喽。我可能给大家听一下这个声音啊，来。说你们看啊，我们放一个 battery， 它的声音是大概这样，稍微慢慢一点点，然后两个 battery， 啊，差不多很快啊，对不对？三个 battery 到底会怎样？三个 battery 呢，声音会这样子。
对了，差不多要背出来了，就是 Faraday's law 还有你的 motor 跟 generator 的概念。 OK， 简单来讲啊，就是你看你放什么不了，你转它它会制造电，你给电它它会自己转。 Alright， 好的，那基本上我们总结一下啦，刚刚跟你讲什么东西呢？第一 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 是什么，就是你 cutting few lines 你会制造电，你会制造 induced EMF 线，然后造成我们所谓的 induced current。 OK， 那第二，如果你要制造更多电怎么办呢？这个时候你就要想到 Faraday 跟你讲的东西啦，越多 cutting 就会越多电。 OK， rate of cutting 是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the magnitude of induced current 的。所以刚才我说你了，我们增加 coil， 我们增加magnet， 我们增加你的 speed of rotations， 都能够令到你的 motor 转快一点， and, sorry， 你的那个generator 更多电。 And then motor generator 简单来讲我们两个倒转不了，你 supply current 它会有 rotations， 你 supply rotation 它就会有 current 啦。好，今天我希望大家有学到一些东西啦，我们下个 video 再见，拜拜。